一起来做默想祷告，赐予我们祝福的父，我父饶恕我们一切的罪过。在这时间，我父为我们改变命运。今天，求主使我们依靠上帝的奥秘，做新人，有新的开始。我们过去的污秽，从祖上流传过来的一切污秽，求主为我们全都断开，了结掉。内心受刺痛的话语，是智慧者的讲道，好听的讲道，都属异端呀。求主使我们照着上帝的话语去跟随真理。奉耶稣的名，感谢、献祝福、祷告，阿门。今天也祝愿大家照着上帝的话语改变命运呢。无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心愿，我们人人都是带着心愿的。好些人为了实现心愿，去跟随各样的宗教，也做一些稀奇古怪的事情。那谁为我们实现心愿呢？我们每个人心里都带着心愿。而我们的心愿怎么能才能获得实现？分明是有一种钥匙，或者是一个奥秘。实现心愿的钥匙是幸福啊。我们以为实现心愿了才肯幸福吗？那这就是属魔鬼的话了。到底是先有了幸福，还是先有了心愿？我们要分辨呢。在这凌晨，我们的心愿要获得实现呀，心愿要实现的。我们大家，甚至有些人为了实现心愿，去跪拜月亮，跪拜山水，甚至做一些很稀奇古怪的事情，什么都尝试。教会的身体是基督，教会的头也是基督。而好些人以为没有上帝奥秘的地方就属于教会了。去教会为了实现心愿，那谁能实现我们的心愿呢？箴言十章二十四节，我们要找一下，我们来找一下箴言十章二十四节。为了实现心愿，我们首先要做什么呢？四阶段悔改是上帝的奥秘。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使我们来靠近上帝。我们遇见了上帝，我们的心愿就能得实现了。我们见了上帝，这时候心愿得实现，去天国，儿孙得祝福。这时候为这个国家也做爱国者。传道书十二章九节，假的牧者竟讲好听的话，真的牧者讲话，像一根针刺痛我内心一样，是刺痛内心的话语。彼得后书二章一到二节，好听的讲道都是属异端的讲道，而大家还愿意去听好听的讲道吗？这五月份是家庭的五月份，我们做悔改祷告的时候，儿女自然就顺利了。在儿童节，5月5号是儿童节，真是让孩子们辛苦受累了，硬拉着孩子们出去野游玩耍。孩子们想吃炸酱面，但是父母们想吃烤牛肉、烤猪肉，所以硬拉着孩子去吃烤牛肉、烤猪肉。儿童节并不是为了儿童，反而是为了自己，而作为大人却不领悟。儿童节反而孩子们都很累了，很疲劳。我们都警醒过来吧。我拥有幸福的时候，我的心愿得以实现。我们一起来讲一下，心愿的钥匙是幸福啊。
首先是幸福，唯独幸福的人才有心愿。马太福音6:33，先求的是他的国与他的义。义人是幸福的，首先做义人，首先有了幸福才有心愿。我们读一下箴言10:24，一二，恶人所怕的必临到他，义人所愿的必蒙应允。阿们。好些宗教都在说谎，说为你实现心愿，而我属于说谎的时候，我就爱听谎言。任何宗教都无法为我们实现心愿的。今天上帝分明告诉我们了，要么是义人，要么是恶人，人类就分两种。而恶人呢？什么是恶人？整天担忧，整天有忧愁。在座的各位，如果内心有忧愁有忧虑，就赶紧领悟你是属恶人了。恶人担忧忧愁的时候，如实实现内你担忧的都变成实现了，你担忧的你忧愁的都变成现实了，所以你成了恶人，内心总有担心，总有忧愁，这是恶人。恶人心愿得不到实现，一人所担忧所忧愁的全变成灾难咒诅临到他了。在这世上我们人都是犯罪的呀，所以我们依靠上帝的奥秘，我们需要上帝的奥秘。大家内心现在有担忧有忧愁，赶紧领悟是恶人呢。笑不出来，脸上没有笑容，没有笑容的，这都是恶人。恶人怎么能得祝福呢？恶人有灾难跟随着呀。箴言13:21，大家千万不要和不孝的人在一起，生怕一起遭挨遭打。箴言18:24，你朋友多吗？反而朋友害了你呀。唯独在基督里才是真实的朋友。马可福音3，我们做四阶段悔改才是真实的，才是我真实的父母，真实的兄弟姐妹。我们要做义人，我们的心愿才能得实现呀。我们找一下罗马书3:10-11，世上是没有义人的。我们找一下罗马书3:10-11。在这时间上帝是要帮助我们的，上帝是无所不及而且无所不能，什么都能做到，任何事情他都能做到。正是这位上帝，约伯记42:2，上帝现在要帮助我们呀。而我们大家为什么得不到这帮助呢？因为我们没有做义人。罗马书3:10-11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，就如经上所记，没有义人，连一个也没有，没有明白的，没有寻求上帝的。阿们。有没有义人呢？连一个也没有，也没有明白的，没有寻求上帝的。这世上再大的哲学家，再大的宗教，也没有义人。没有义人，没有明白的，也没有寻求上帝的。这就是我们当今的社会，当今的世界。所以世上的哲学都没有用处呀。好些父母很追求这些哲学，那也挺头疼的。世上的人都属什么人？上帝都告诉我们了，没有义人。世上再怎么优秀的人也是恶人。我们要正确的看待世界，正确的领悟。世上没有义人，连一个也没有。我们再读一下，一二，就如经上所记，没有义人，连一个也没有，没有明白的，没有寻求上帝的。阿们。而上帝告诉我们，你一定要做义人，才能使你的心愿获得实现。所以这是全能者给我们的奥秘呀。所以其他的宗教能帮得了我们吗？在世上无法帮得到帮助。我们每个人都带着心愿，都希望心愿实现。没有心愿，
就没有活头了。我们期盼去天国，我们期盼得好的祝福，我们期盼拥有有晚年的祝福，希望自己的儿女尽孝，希望儿女得祝福，希望儿女有兄弟有爱，甚至有些家庭的家训是兄弟有爱呀。兄弟有爱你抄满了墙壁上也做不到兄弟有爱，上帝说我们是做不到的。上帝告诉我们了，你做义人你的心愿就实现了。那世上没有义人呢，一个义人都没有，而上帝说你要做义人给你实现心愿。那如何做义人呢？我们找一下罗马书五章八到九节。所以我们需要做四阶段悔改呀。好些人做四阶段悔改又不做四阶段悔改了，就跑到一半就不再做了，这时候心愿得不到实现，自己和自己儿孙都不顺都不行，都不能说是人了。大家的心愿是什么？希望得祝福，使儿女得祝福，国家得祝福，丈夫的事业顺利。大家所心愿，大家所愿的，唯独一人才能实现心愿。而上帝说世上没有一人。带着想法说话的，这都属于地狱呀。哥林多后书十章五到六节。面对大众在媒体讲话的人，都是带着自己的想法说，我认为如何如何，我觉得如何如何。希望大家分辨呢，上帝只帮助义人，上帝说只有义人心愿实现。上帝告诉我们你如何做义人，我们读一下罗马书五章八到九节，一二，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上帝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，就更要借着他免去上帝的愤怒。阿们。大家和我还做罪人的时候，大家和我都是罪人呀，现在也是罪人，我们过后还有罪从心里发出来，这时候谁为我们死去了？是基督为我们死去了，基督为我们的罪死去了，上帝因此显明了他对我们的爱。而第九节告诉我们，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我们人绝对不是基督啊，唯独依靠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。我们再读一下第九节，一二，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，就更要借着他免去上帝的愤怒。阿们。大家和我一定要依靠基督的血做义人。那依靠基督的血，我们如何做才能做义人呢？好些人去吃血汤，用猪血我们做米肠吃，那基督的血我们是要如何来使用呢？借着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。这基督的血，以弗所书一章七节，基督的血赦免一切的罪过，为我们解决罪的问题。我们找一下以弗所书一章七节，好些人第一次听讲到的人就不太明白呀。唯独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我们做了义人，我们的心愿才能实现呀。大家都阿门吗？以弗所书一章七节，我们读一下。一二，我们借这爱子的血得蒙救赎，过犯得以赦免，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。阿们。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使我们的罪获得赦免，罪得到赦免了才能获得救赎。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那基督的血
我们如何使用呢？这正是四阶段悔改呀。尼希米记九章，尼希米记八章八节，大家和我都要喜乐的生活。如何喜乐的生活呀？尼希米记九章一到五节，四分之一认罪，四分之一喜罪，四分之一喜罪，四分之一感谢上帝，这时候我们才能拥有喜乐。我们先读一下一二节，尼希米记九章一二节，一二。6月24日，以色列人聚集进食，身穿麻衣，头蒙灰尘，以色列人就与一切外邦人离绝，站着承认自己的罪恶和列祖的罪孽。阿们。上帝指教我们了，上帝告诉我们祖上的罪和自己的罪，让我们和外邦人和世上离绝。那第三节再读一下，一二。那日的四分之一站在自己的地方，念耶和华他们上帝的律法书，又四分之一认罪，敬拜耶和华他们的上帝。阿们。耶稣右手边的强盗用我们的时间算，是从9点到12点，在那天白天认罪了，他的罪获得了赦免，获得了饶恕。这那日的四分之一，白天的四分之一，让我们念律法书，罗马书3章20节，使我们认罪，律法使我们认罪，然后再一个四分之一求上帝饶恕，求上帝认罪，向上帝认罪，然后求上帝饶恕。然后四分之一呢，我犯罪的时候我让上帝难过了，我内心也受到了创伤，然后四分之一是洗我内心的，洗我内心的创伤，然后最后的四分之一献感谢，向主献感谢。这时候耶和华使鱼肚子里的得救，拯救鱼肚子里的，让他活过来。这就是第三日复活，耶稣基督第三日复活了。而我们呢，还要向主献感恩感谢，完整的做四阶段悔改。这时候做义人，以弗所说2章5节，借着基督使我们活过来。世上没有义人，而唯独义人的心愿能实现。如何做义人？借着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借着基督的血做四阶段悔改。之后不是我们做到的，是依靠上帝的恩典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。这时候做义人，先做义人。马太福音6章33节，先求他的国与他的义，先做义人。基督的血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。哥罗西书1章27节，基督的奥秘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使我们做义人，这时候我们才拥有幸福。罗马书4章6节，我们来找一下。而大家脸上都没有幸福，那我朴牧师不能做假牧者。讨好人是异端呀，喜悦上帝才是基督的仆人。加拉太书1章10节，大家为了去天国，为了实现心愿，来到了主面前，来到这里，上帝只给，上帝希望我们幸福，我们要拥有幸福，幸福的人才能心愿实现。而好些信徒来到这里都灰心灰突突的，不乐意，被魔鬼所困住。那我作为牧师的，我看着不管不说吗？那就一起去地狱了吗？所以看着大家的行为，我就要指责大家，指点大家，这又要受灾难咒诅了，这又要辛苦受累了。看在站在悬崖边上的人，我看着不管，那我也犯了杀人罪，我要拯救他呀，把他拽过来，不能让他跳悬崖呀。那更何况我是主的仆人，
如果我成了盲人，自己都不知道自己面临死亡，也不知道别人面临死亡，那我们能去假的教会吗？我们的教会不能变成假的教会呀。为什么大家现在不喜乐？因为没有做义人，没有先求他的国与他的义。首先求他的国，他的义。不幸福的人心愿就没有实现。上帝是赐福于我们的，而我们担心忧愁的时候，上帝不给我们祝福。担心忧愁是属灾难咒诅的。箴言十章二十四节，恶人总是担忧忧愁，担心忧愁的时候总有灾难咒诅。约伯正是担心忧愁的时候，失去了他所有的儿女和他的财产。那我做了假牧者的话，我看着大家不行，我就看着不管吗？讨好人是异端，喜悦上帝、服侍基督的时候才是上帝的仆人，才是基督的仆人。加拉太书一章十节，我们要做四阶段悔改呀。基督的血使我们做悔改祷告，使我们服侍基督，这才是真实的上帝的仆人。而整天讨好人、讲好听的话，这都是属异端呀。大家都期盼心愿获得实现，我们都期盼心愿得实现吧，去天国的心愿，越来越好的心愿，身体健康的心愿，得祝福的心愿，儿女得祝福的心愿，我们大家都要获得这心愿，获得实现。我们呼喊阿门，一定要获得这祝福啊！只有义人心愿才能实现。罗马书四章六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。正如大卫称那在行为以外蒙上帝算为义的人是有福的。阿们。有时间大家可以读到七节、八节、九节。唯独义人有幸福啊！为什么我们的心愿没有实现？你首先要做义人，内心拥有幸福啊！我们都没有做义人，都不喊阿门，属魔鬼怎么能得祝福呢？现在有千万个担子，一千个担子，有一千个忧愁，怎么能再给你加一千？怎么能再给你加一万，让你有一万个担子呢？你都承担不起现在眼前的事情，你怎么能得更大的祝福呢？所以眼前的祝福也为你都没收了。你先做四阶段悔改，做义人，这时候你先有幸福。你有了幸福，你首先幸福了，你的心愿才能实现。好些人说有钱了我就幸福，这都是谎话。传道书五章十到十一节，大家可以读一下。你的钱再多，你的收入再多，也不会幸福的。唯独义人有幸福，上帝把这幸福给义人。我们世上学到的学问、学识、博士学位都不知道什么是幸福啊，都不明白什么是幸福。好些人面对大众媒体讲话，说是某个学校的教授，他说他很幸福，他其实都不明白什么是幸福啊。他说夫妻之间从来没有过争吵，那就跟外人一样了，这怎么能是幸福呢？人怎么就这么不明白呢？上帝是全能的，上帝不是人，上帝是全能的，使我们生使我们死，上帝只把这幸福给义人。我们幸福了，我们幸福了，心愿才能实现。我们做了义人，我们心愿才能实现。大家都阿门吗？我们为什么要来到主面前？一定要做义人，要幸福，我们幸福了，心愿才能实现。其他宗教无法使我们做义人，其他宗教里没有四阶段悔改，
你要做四阶段悔改才能做义人，你要做义人才能得救恩，才能得救赎。你做了义人才能幸福啊，你都不幸福怎么能实现心愿呢？我没有幸福，你为什么不幸福？因为你没有做义人呢。上帝不希望我们担忧忧愁啊！上帝说把我们一切的担忧忧愁交托给上帝，所以我们幸福，哪怕此刻我们幸福了，心愿就能实现了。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做义人，这时候上帝给我们幸福，不是我来得幸福的，是上帝使我们幸福。好些人说，我的丈夫如果挣钱挣多了，我才能幸福。大家去财阀家里都可以采访一下，越是财阀，亲兄弟之间也在争财产，起诉上诉，有那么多钱还是不幸福。我们要做义人才能幸福啊。马太福音六章三十三节，上帝让我们先求他的国，先求上帝的国，先求上帝的义，实现心愿的钥匙是幸福啊。我们首先要幸福，心愿才能实现。大家都阿门吗？依靠上帝的奥秘，做四阶段悔改，使我们的心愿获得实现。大家都希望儿女得祝福吧？大家要幸福，大家要做义人才能心愿实现呀。而大家整天忧愁，整天带着担心忧愁，那能做义人吗？我们呼喊阿门的时候，而好些人连阿门都不呼喊。而我们听讲道的时候连阿门都不喊，求上帝饶恕吧，我连阿门都没有喊。尽管这样，上帝饶恕我们，使我们能行。祝愿大家拥有幸福，心愿得以实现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父啊，首先使我们做义人，拥有幸福。拥有幸福的时候，一切都是开心的，这时候心愿全能得实现。照着上帝的话语，我今天领悟了，我没有做义人，我也没有幸福，这时候心愿得不到实现。我现在领悟了，从此刻开始，求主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彻底的做四阶段悔改，依靠上帝给我们的幸福，使我们心愿实现。求主为我们驱散这个国家的忧愁。幸福的人经济上的问题也都能获得解决。在此刻，求主使我们拥有幸福。好些信徒因儿女的事情担忧忧愁着，首先使我们领悟，我没有幸福啊。今天求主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拥有幸福，使我们儿女的问题全获得解决。求主使我们顺从我父的话语，有新的开始。此刻我们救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与上帝那极致的爱和圣灵的交通，无论别人再怎么讲，唯独基督的血使我们做义人，唯独四阶段悔改上帝的奥秘使我们做义人。求主使我们首先做义人，拥有幸福，使我们的心愿获得实现。求主使我们脱离一切的愚昧，使我们不要去假的教会，使我们的眼睛耳朵获得医治，找回正道，找回真理。求主使我们都做义的兵器，拯救家庭，拯救国家，在这所有的心灵之上，奉主的名祝愿将永远一同同行。阿们。